每到了端午佳节，桃园龙潭大池就会举办热闹的龙舟赛。但是呢，有别于一般龙舟是在河川竞技，龙潭的客庄龙舟赛可是在大池中举办的，也被列为了客家十二大庆典之一。每到了龙舟赛登场的时刻，就会吸引各地的人潮涌入，游子们也都会回乡共襄盛举，热闹非凡的感动时刻，带您感受。是两位村长。时一年一度的龙舟赛登场，现场人山人海。除了精彩的龙舟赛，还有水上高桩狮王争霸赛，舞狮在龙潭大池的水面上跳桩，也是堪称一绝。桃园县昔日有千皮之县、千塘之乡的美誉，地方耆老相传，从民国四年开始，龙潭客家人就在龙潭大池举办龙舟赛。有别于一般于河川竞技，被列为客庄十二大节庆之一。胜利夺标，往年龙舟赛的常胜军高原村队，今年再拿下村别组冠军宝座。选手们开心地互相泼水，即使全身湿透了，还是浇不熄满腔热情。为了这一天，他们可是练习了好久。来啊，三三预备，啊！一人打，呼！一人打，呼！一人打，加油！高呼口号，精神抖擞。二十四位队员大部分都还是国高中生，因为我们就是主要是给他传承下去，每一年每一年，因为高中生下去会走过毕了业，他会出社会，但是我们每一年都会招收一两位新人的，再传承下去这样子。队员中这个小女生特别吸引目光，她是来自瓜地马拉的混血儿，第一次参加龙舟赛，辛苦也值得。哪边会酸痛？就腰、手背，可是都还可以忍受。可以啊，因为很好玩啊。上手往上提。艳阳下，队员们一个口令一个动作，锻炼出绝佳默契。队长邓敏忠拥有国手级的资历，说什么都要为自己的村子尽一份力。更多的朋友啊，一起来划船。划船只是运动，然后也可以了解文化。客家的文化，客家龙舟赛凝聚了村庄里每一个人的向心力，客庄传统文化也借由年轻人的参与，一代传一代。桃园龙潭庆端午，高庄狮王争霸，好不热闹。百年龙舟竞赛精彩绝伦，而孩子的投入是客家文化的交棒，也是感动时刻的延续。